今天分享几个？香甜顺滑的小猪漂亮小葡茶芝士。先来这个香草奶皮子爆浆吐司，我盼星星盼月亮，总算盼手里来了。哇哦，快看快看这个质地，这一坨料也太扎实了吧！我真的会谢。第一口直接惊为天人，好吧？吐司是那种湿软的，嚼起来还带点韧劲儿。重点是中间这层简直了，跟香草冰激凌本糕一样。直接猛吸一大口，奶味哐当一下就上来了，大浓特浓，爽到飞起。就是纯纯的奶香，软软糯糯的，一点也不干巴。然后我一定要跟你们讲这个，我最近真的疯狂爱上山姆刚上的这个鹿怡迷你慕斯黄油塔，我吃完就直接囤第2盒了，就小小一个，超精致，看着就很有食欲哦。看着小牙印，咬下去塔壳酥酥的，里面慕斯又软又滑，一口就能吃出来用料很扎实。香草卡曼橘味，酸酸甜甜的，完全不腻口。一口接一口，完全停不下来的。我跟你们说个绝的，就是冻着吃直接封神，从冰箱里拿出来直接啃，像在吃冰激凌小塔。下一个是这个收到当天吃的，但其实已经被我放到第2天的一个东西，豆乳芝麻千层。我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吃芝麻这个东西，它不仅好吃还很健康，所以在我心里一直都稳居前3的位置。哇，它这个很像那个芝士焗饭，有股很浓的豆乳香。其实豆乳是有点偏腥味的，如果糖放的不多的话，还是会有点腥的，但这个没有。哇，这看起来很好吃啊！哇，黑芝麻的香味真的是非常能震动我脑子上的沟壑的一个东西，就是吃完能产生一种想和黑芝麻谈恋爱的一个感觉，而且黑芝麻和豆乳很配啊。你们看这个盒子就能看出来，千层皮很少，奶油很厚，就好像丝滑了1亿倍的豆渣渣的那一股豆的浓香。其实它的黑芝麻味并没有很重，但是香味是在的，香味是够的，感觉平时爱吃五谷杂粮的人完全会被它的味道所折服。然后是薄荷雪绒糖，好漂亮，特别喜欢这种薄荷蓝。它捏着倒是软软的，还有点回弹力。薄荷味好浓，好吃啊！刚吃进去真的绝了，浓到像在吃薄荷牙膏，仅次于绿箭口香糖，越嚼越有奶香味出来，后劲超清爽哎！外面裹了一层奶粉，只有微微甜，一点都不腻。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刚刷完牙。最后是一个巧克力红茶千层，保质期是4天。它的口感有点芡实糕的感觉，梗梗的，韧韧的。Oh my god！ 你整个视觉冲击！它好多小料，有脆波波，还有应该是红糖爆珠、奶冻，还有巧克力豆豆。红茶味巨浓巨香，浓到都盖过巧克力。里面的料是真的舍得吃，冰冰凉凉的甜。吃完嘴巴里都凉飕飕的。这家毛巾卷我之前也吃过，挺不错的，这款我也蛮推荐。